在香港继续完善选举制度的同时，国安法的威力也不断显现。反中乱港分子陆续受到法律制裁，因前年包围警察总部案已解散的前港独组织香港众志秘书长黄之锋，早前被判13个半月，现在正在监狱服刑。周二，他再次因参与未经批准集结被判即时监禁4个月。保安局局长李家超说，香港国安法是香港国家安全的定海神针，香港纪律部队将全身心守护香港的安全。周二，在香港东区裁判法院，仍在服刑的黄之锋被控明知而参与未经批准集结罪和在未经批准集结中使用蒙面物品罪2项罪名，分别被判4个月刑期和监禁10日，2项罪行同时执行。控罪指他于2019年10月5号在香港，连同其他身份不详的人，在无合理辩解下参与一个未经批准的集结。同时，控罪还指其同日在金钟道参与未经批准集结时，使用相当可能阻止辨识身份的蒙面物品，即一个贯耳式口罩，违反禁止蒙面规例。参与同一场未经批准集结的蓝潮派人士古思尧，同时也被判入狱5个月。之前他被控于2020年7月在法院外侮辱国旗，今年1月28号在香港西九龙法院被判监4个月。深圳卫视注意到，数案在身的黄之锋不仅面临多个未经批准集结案的审讯，他早前还因参加蓝潮35+计划，在服刑期间被捕，并因涉嫌违反香港国安法中的串谋颠覆国家政权罪被起诉。而不久前，另一名反中乱港分子黎智英又假惺惺地发表家书，对香港大泼脏水，为黄梅加油鼓劲。周二，《人民日报》发表人民锐评称，反中乱港分子倒掉之日，正是香港振奋繁荣之时。文章指，几乎所有反中乱港分子都有一个共同特点，那就是不惜赔上全香港的利益，千方百计实现外国主子的受益，满足自己的私利。以黎智英为首的黄梅是病毒，是反中乱港者的魔爪，必须斩断。我们坚信黎智英们穷途末路之际，正是香港重回正轨之时，正是香港稳定繁荣之时。香港特区政府保安局局长李家超周二接受中新社采访时表示，香港目前面临的国家安全风险有2个方面。第一，鼓吹港独的人还没死心，还在通过报纸、网络、电影等鼓吹这方面的思想。第二，有一些个别的极端分子，如果思想被激化，变成外国的棋子，也会采取独狼式的恐怖活动。李家超举例说，在2019年至2020年的黑暴期间，有超过20个案件都涉及到恐怖主义，在一个案件里面搜获了10公斤的炸药，如果爆炸，100米内的建筑物都会塌下来。另外呢，我们有 TATP 这个炸药，这个炸药是军事炸药以外的最强烈的炸药，在恐怖世界的叫它的撒旦之母啊，所以你知道它的危害性是怎么样了。但是呢，香港警队是真的有高效的，他们的情报工作做得真的很到位，而且他们也很专业，都化解了我们这个20多个案件里面的对香港可能带来的风险。李家超强调，香港国安法在维护国家安全方面是定海神针，把香港的国家安全风险降到最低，但香港的国家安全仍存在风险。香港纪律部队非常有信心保护香港的安宁、太平和繁荣稳定，全力以赴保护国家安全。据港府周三发布的新闻公报，香港海关及警方于周二和周三在香港旺角和马鞍山检获一批疑似未取得有效进口许可证的战略物品，包括133个防毒面具、175个过滤器及4个头盔，并拘捕8人。一经定罪，最高可被判处无限额罚款及监禁7年。我觉得香港的这个恐怖主义这个活动啊，应该说这个风险是在升高的，因为呢，这个反中乱港势力，他们是不甘心的，他们叫嚣着要南草，就是要跟把香港呢要同归于尽，他们可能会采用一些暴力恐怖活动，那么扰乱香港的这个治安，来破坏香港的这个稳定，来危害香港的这个国际金融中心地位以及国际自由贸易港的地位，因此呢，我觉得这个风险还是非常高的。
自香港国安法生效以来，港府不断加强公务员对国家安全和宪制的认识。公务员事务局要求政府公务员需签署声明或进行宣誓，确认其拥护基本法、效忠香港特区和对香港特区政府负责。香港公务员事务局局长聂德权表示，截至4月1号，已收到约17万名公务员签署的声明，只有129名公务员不理会、拒绝签署或拒绝交回声明。特区政府将要求他们离开公务员队伍。而爱国者治港的基本原则确立之后，如何对香港公务员队伍展开培训，也是各方关注的焦点。聂德权周一表示，希望公务员有机会到内地政府机构和部门挂职一段时间，观察当地政府运作。据香港公务员事务局披露，2018及2019年分别有930及1180名中高级及首长级公务员到内地参加国家事务培训和考察交流。在内地学习的课程内容主要涵盖国家宪法与基本法、中央与香港特区的关系、国家最新政策等等。我觉得，聂德权的这个建议就是有利于香港公务员加强对香港对内地的认识和了解，以及对中国国情的认识，有利于深化这个香港特区和内地的这个合作，有利于呢更好的，就是说在大湾区建设方面进行这个协调和合作，有利于香港就是说进一步的更好的融合进入国家的大发展，国家发展这个大局当中。好的，相关话题来连线北京航空航天大学“一国两制”法律研究中心执行主任田飞龙。田先生您好。防止港独势力和外国反华势力的政治代理人进入香港政权机关，香港2021年完善选举制度综合修订条例草案从哪几个层次支起了安全网呢？特区政府在全国人大及其常委会完成中央立法层面的选举制度的有关修订之后呢，快速启动了本地立法的进程。我们看到，在4月13日，已经推出了本地的选举修例草案，整体呢有700多页，而且是非常精细的将爱国者治港以及中央的有关立法规范与立法精神呢贯彻到了本地的选举法律当中。那这样一个本地立法呢，与中央层面的立法其实贯彻共同的法律原则，就是要将爱国者治港落实到选举制度的每一个环节。在修订草案当中，我们注意到了，在选委会的构成当中以及有关的提名机制，特别是在资格审查委员会当中呢，重视落实爱国者治港，那么确认通过法律规范的形式，通过严谨的资格审查程序来过滤反中乱港势力，确保符合爱国者标准的人呢，才能进入相应的选举的范畴，开展合法的选举活动。同时呢，对操纵破坏有关选举，特别是容易受到外部势力跟本土极端势力操纵的一些选举环节呢，进行法律的修订，那规定相应的罚则，进行本地法律上的规管。应该说，特区政府的修订草案条例呢，那是比较全面准确的落实了中央有关立法的精神，将爱国者治港呢落到香港选举制度的每一个环节，落到了实处。我相信这样一个本地立法的转化，确实能够使得香港的爱国者治港呢从此掷地有声，全面准确的得到落实，使香港民主政治的游戏呢获得一个新的规则。从草案修订的重点内容来看，您觉得选委会被赋予哪些更重要的职能呢？那这一次选举制度改革的一个重要的设计思路，就是以对选委会的重新赋权以及扩大其限制功能为中心而展开。从全国人大的决定、全国人大常委会关于基本法附件1、附件2的修订案当中呢，选委会已经获得了新的法律制度的肉身。那从原来的仅承担特首选举的提名与投票功能，
拓展到对立法会所有的议员那有参与提名的功能，并且呢选委会本身还作为一个相对独立的选举范畴，负责来选举产生较大比例的，也就是90名立法会议员当中的40名立法会的议员。那选举委员会为了适应这样一个制度功能的扩展呢，那进行了重新的组成和构成，也就从原来的4大界别变成5大界别，增加了代表全国人大代表这个政协委员以及全国性团体的香港成员这样一种在一国两制范畴里面较多参与并且熟悉国家治理事务，对一国两制有更加全面准确理解的香港人士，并且对前4个界别内部呢进行了界别分组的调整，使得一方面呢增加然后对爱国爱港力量的有关的这个团体以及阶层的这个委员的这个比重，并且呢还适当的向基层进行倾斜。这样重新组成的选举委员会呢，应该说它体现了爱国者治港，并且呢体现了香港民主制度当中最核心的一个原理，就是均衡参与。这个选举委员会呢确实是合乎爱国者治港这样一个根本原则的要求，能够充当香港新选举制度一个基本选举平台的作用，来优化行政与立法关系，来引导香港选举民主朝向一个良性的方向发展。好的，谢谢田先生在线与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